N365。再次祝福你，全新的一天，我们一起享受全新的祝福，全新的恩典。昨天和你分享说，以利亚身上我们学一个很重要的功课，就是成为一个基督徒，要勇敢说真话，要肯说诚实话，要肯站在真理这边，竭力的争辩。我觉得这是一个不容易的事情。当你面对最高的权势，肯不肯说真话呢？很多的时候，人不愿意说真话，是因为怕冲突。因此在面对冲突的时候，人难免会选边站。所以公司里面有两组人，他们之间有一些冲突，那么我应该站在哪边呢？以利亚让我们学的第二个功课，他没有选边站。一方面他指责亚哈的错误，是你不要推卸责任。另外一方面，他也转过来面对所有的以色列人，他同样肯说真话。他没有说为了要对抗亚哈，所以我应该跟以色列人站在一起，因此哎，算了，就不要讲他们的问题吧。不，他非常清楚地转过来对以色列的百姓说，你们心持二意要到什么时候呢？他同样的指出以色列人的错误。你知道那有点像劳资双方有一些冲突的时候，我站在哪里呢？我是要指责老板的问题，那我当然要跟劳方要站在一块儿喽。而如果我是站在资方的立场，我就要指责出你们这些员工的错误，那我就应该比较站在老板这边喽。但是以利亚不是哦，他站在真理这一边。当真理被成为一个标准拿出来的时候，他用这个标准来面对亚哈，你做错了什么？作为一个君王，你做错了什么？同样的，他转过来，真理成为一个标准，他就指责以色列人说，作为一个神的选民，你们做错了什么？我真的觉得很值得佩服的。因为人难免想要选边站嘛，至少我不是孤立的嘛，至少我是站在一边，有人跟我站在一起的嘛。可是非常多的时候，当面对是非真理的时候，我们肯不肯为主虽孤单一人，我也坚持到底。求主帮助我们。以色列人的问题是什么？以色列人的问题是，当他们面对这些是非的时候，常常是好像墙头草，这个也要，那个也要，所以他们心持二意。新约里面到了雅各书里面说，心怀二意的人，不要想从神那里得什么。什么叫做心怀二意？一方面很希望从上帝那里得到一些祝福恩典，另外一方面呢，庙要不要也去拜一下咯？要不要这个也找找人的帮忙了，用一点人的方法咯？心持二意的相对就是专心仰赖。今天主呼召我们成为神的儿女，我们也许不是像亚哈那样常常是一个有权有势做大决定的人，但是我们都像以色列人，我们都是神所拣选的儿女，我们都在面对一件事，到底是专心仰赖耶和华，还是既想要上帝帮忙，又想用点人的方法？今天上帝呼召我们专心仰赖耶和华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啊，谢谢你透过以利亚给我们一个很好的功课，帮助我们学习面对这样的事。求主今天把这样的话放在我们中间，我的弟兄，我的姊妹，主再一次把这个经文放在我们心中。心怀二意的人，不要想从神那里得着什么。你祷告许久吗？老师没有经历神的应许吗？今天求主把这个真理像镜子一样摆在我们面前，永远不心怀二意。主啊，帮助我们专心仰赖你，这是我们的祷告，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我的弟兄，我的姊妹，愿主今天向你说话，专心仰赖神。